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欢迎来到雷蒙科技社。今天的话呢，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权威的一个 AI 创作工具。像这个软件的话呢，它既可以制作这个 AI 的图片，也可以制作这个 AI 的视频。像现在的这个 AI 的风波都是非常大的，大家可以看到它这有非常多的这个制作工具啊，它有这个慢剧生产、AI 的图片设计、修图、视频的生成，然后呢视频的换人等等这些工具。像现在这个 AI 的火呢是非常大的，像这种虚拟的真人形象啊，这种动物形象啊，搞笑视频啊，无论是宣传、娱乐、直播、带货啊，都是可以用这个数字去进行制作的，并且呢，它这个软件，它制作这个图片呢也是非常权威的。像现在呢有这个非常火热的是什么？非常火爆的是这个 AI 生图 ，AI 这种海报去进行生图。大家可以看到呢，像这个图片，它看起来的话呢，好像是官方的这个图片，但其实是玩家自己去制作的，它是有这个 AI 去生成的。它这个的话呢，就是荣耀和这个小爱和太郎的一个联名，是这个玩家自己去制作的。可以看到它这个效果呢也是非常不错的，像这种效果的这个图片呢，我们的软件也可以轻松去达到的。它有各大这种热门的这个 IP 啊联名都是可以去进行制作达到的。而且呢，像这种非常漂亮的这种 CP 图片，这种王者荣耀的都是非常好看的。还有最近比较火热的、非常火爆的一个话题，就是这个商家联名啊，比如说像这个瑞幸和这个可乐里面的这个 AI 图片、这个 AI 海报啊，就是这一张。都是非常逼真的，如果想做出这样的效果的话呢，也是可以去制作的。比如说它这里呢就有这个提示词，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提示词呢去进行这个生成，它可以一样生成出这样的效果。而且呢，我们这个软件的话，它是免费生成的，不是这个任何的配置啊。我们软件的话呢，这个效果也是非常好的，也非常支持这个新手小白去使用，不是任何的配置，免费生成、免费使用。软件的话呢，操作起来也是非常简单的啊。首先的话，我们可以先放一个参考图片。如果说我们先放什么海报啊、宣传封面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在这里放一个我们自己的产品图片。接下来呢，补充提示词，去填入一些，比如说海报或者封面上面的一些文字，这种字体大小、花字都是可以去写的。有人要什么样风格的这个背景都是可以去描述，然后呢就可以直接生成了。这里的话呢有这个随机提示词啊。这个的话呢，可以当做一个参考啊，去进行这个生成，也可以直接用这个提示词呢去生成，看一看效果都是可以的。接下来的话呢，只需要生成这个模型，选择模型、画面比例、质量，点击生成就好了。图片它生成的时间的话呢是30秒，就是一张图片啊，所以呢，就是批量生成的话呢，这个速度也是非常快速的。那么这个视频生成的话呢，也是一样去操作的，先放上一个参考图片。同样也是类似于什么带货视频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放一个产品图片，像什么汽车啊、水啊、水果呀、母婴用品都是可以放在上面的。然后呢，在下面这里呢输入这个提示词，提示词可以去输入对这个视频的一些要求，什么样的这个角度、背景、运镜，这个也可以描述一个人物，比如说我刚刚设计的那个视频，可以写上一个穿着什么样的衣服的这个女生，什么样的一个发型，什么样的表情都是可以去输入的，就是这样子去输入，然后就可以直接生成一个这个视频。接下来只需要选择这个画面比例、分辨率和时长，点击生成就可以了。视频生成的话呢是3到5分钟就可以生成成功啊。都是非常方便的，适合这个新手小白去使用。像这个视频换人，比如说我们在这个某音上看到一个比较好的这个4月份皮肤比较好的这个视频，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声音用这个视频去替换成我们自己的这个形象，就能去进行这个发布，去进行这个都是可以的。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自己的这个形象和声音呢去替换它这个视频，去进行这个发布啊，都是非常方便的。那么如果说觉得这款软件不错的朋友的话呢，可以1键3连评论区扣666后台免费私信找到我领取这款软件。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